我们也已经知道石梦墨转世之人就在这里。大长老的意思是我们务必要保护好他的安全，所以我们这次来是想将他带回花心阁中，免得养心师暗中偷袭。不行，他留在这里比较安全，回到花心阁我不放心。这样，你们先回去，等我安置好他再去找你们。也好。最后一颗种子成熟之日，便是收集浊气的最好时机，到那时圣族便可以觉醒了。我今天来呀，是有正事要跟你说的。今天我听到大长老跟你说，然后我就用灵力测探了一下，果然在苍城的西域发现了奇怪的灵力波动。这宫南越来越古怪，他到底什么来的？有人用障眼法将这宅子藏起来，显然是不想让他被世人所知。可是这样做的目的到底是什么呢？这怎么才过了一晚上？亲了，昨天晚上那个人质的身份还没查清楚呢，要真的是被宫南害的，那钟姑娘不就是嫁给了个欺师灭祖的禽兽吗？